老程的这家不起眼的包子铺，已经开了100多年。从1924年开到现在，这也是100年老字号。做提褶包，面是根基，只用精粉和老窖头发的半发面。12到16道褶子是天一斋从1924年就定下的规矩，每一道都要捏得深浅一致，收口时轻轻一旋，一个像白菊的提褶包就成了。竹屉的清香混着肉香飘出来，刚进店的客人鼻尖先被勾住了。包子的魂在馅里。夏天用什么肉？冬天用什么肉？夏天、冬天肉不一样。春秋用什么肉？这分3个档次。天一斋的规矩里藏着对所有人的体谅。想慢慢吃的，店里摆着木桌条凳；赶时间的，小窗口递出热包子，半屉也卖，拿了就走。咬开的瞬间，肉香裹着面香漫开，肥油早已渗进面皮里。入口是扎实的肉味，却半点不觉得腻。天一斋的包子就像老程的生活时钟，中午的这笼热包子是代代保定人不变的念想，是给上班族的一口踏实，是老伙计们边吃边唠的闲话搭子。它不是什么珍馐，却是刻在保定人舌尖上的最鲜活的家常味。